欢迎收看本期全球武器排行。核武器的威力在二战后众所皆知，如此一来，全国都在大兴对核武器的研制。除此之外，各国还在将核的力量应用到核动力上。去年，中国也成功应用了核动力。从公布的资料来看，我们有望造全核舰队呢。当真如此，在2017年上海国际海事展上，中船工业719所开创性的公布了中国军民两用3大核动力船只。这3艘船只分别是核动力破冰船、可前式核动力海洋平台以及核动力保障船。破冰船是为科研人员去南极科考使用的船，而海洋平台则是为海上维修和抢救提供便利。对于中国海军来说，最重要的一艘船那就是核动力保障船。这艘核动力保障船其实就是核动力综合补给船。虽中船重工去年展示出来的仅是一艘核动力综合补给舰的模型，但结合相关资料，我们可以得知，该船上层甲板采用较为平直的设计，舰桥设计的内倾可以保证一定的隐身性。舰身前段还安装了先进的防空系统，不管是从外形还是功能上看，它都是为我国未来海军的全核舰队所造，为未来的核动力航母上的舰艇以及工作人员提供所需之物。可以说，它就像核动力航母的奶妈。这艘核动力保障船的出现，向外透露一个重要信息，那就是中国将从真正意义上打造一个全核舰队，不管是军舰还是航母，甚至是保障船，它们将全面采用核动力。这一天的实现离我们并不遥远，让我们怀着期待见证这一天的到来吧。